我们两个人在一起有一段时间了，因为我工作，他上学，不在一起。虽然我们经常打电话，也经常见面，但是我挺没有安全感的。我觉得他就是多想了，总想着把我控制起来，说他多没有安全感，天天就因为这点事，现在矛盾越来越多。可是他有些做法确实我觉得难以接受，我就不知道我在他心里边到底什么位置。我都不知道怎么做他才能放心，他对我提出的要求也不合理呀。谈恋爱两个人不就是相互理解吗？而他对我的理解在哪儿呢？如果他对我不是认真的，我觉得我们也没有在一起的必要了。这是一对异地恋的情侣，他们碰到了问题，让我们用掌声请出他们，掌声有请。男嘉宾小高，23岁，来自河北，室内设计师；女嘉宾小米，23岁，同样来自河北，是一名学生。来，有请，有请两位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啊！怎么认识的？跟大家说说。啊，当时我们是在一个群里边认识的。啥群呢？一个微信群，就是。微信群呐。对。哦。但是那个。干嘛的呀？一个抢红包，就是朋友，我们两个有一个共同的朋友啊，然后呢啊，然后就是一来二去聊得比较熟了，就好感。通着电话把这20分钟听完，你图什么呀？你这有多无聊。